很多父母都以为睡觉打呼就是睡得很熟，其实打呼大声不一定代表睡得好。如果中间呼吸会突然停顿，过后又喘一大口气，真的是要留意，这可能是睡眠呼吸暂停的表现。睡觉时呼吸一直停停走走，身体没有真正休息好，这就是有些人觉得睡了一整晚，白天还是很累的情况。如果家人经常打呼、呼吸停顿或者喘气，就陪他去检查。打呼不是睡得香的证明，听见不对劲早点留意才是真的关心。